俄罗斯军队近日在老挝潘彭靶场于该国举行老俄2019联合军事演习，双方坦克部队使用老挝提供的军事装备，举行了首次联合演练。老俄2019是两国历史上首次军事演习，于12月10日启动，双方各派出500余名官兵参演。老挝在演习期间向俄军提供了本国的 T-72MS、BRDM-2MS 战斗侦察巡逻车、卡拉什尼科夫改进型重机枪和新式卡拉什尼科夫突击步枪等装备和武器。换装了 T-72坦克后，老挝陆军也可谓是鸟枪换炮，但在新坦克的使用方面还有不少需要学习的地方。因此，这次老俄2019演习也是老挝坦克部队向俄罗斯坦克部队请教的好机会。俄东部军区消息称，老俄2019军演框架内的首次军事装备联合演练在老挝潘彭靶场举行。俄东部军区和老挝人民军坦克分队研习了坦克编队的出行路线、地形特点，完善了通信的组织问题。消息说，演习的实兵阶段将于12月16日启动，联合部队集群将操演如何歼灭非法武装团伙。